贾静雯22日在社群网站放上女儿布布和 BOU 打架的画面，并附上无奈的表情符号说：“你们这样打架对吗？”引起网友讨论，认为贾静雯应该要好好教育女儿。不过，贾静雯对于布布和 BOU 的教育始终很重视，经常会在路综上看见她如何调教顽皮女儿，显然对教育孩子颇有一套。贾静雯与修杰楷婚后连生2女布布和 BOU， 2个女儿都是超人气萌娃，也都上过大陆综艺节目，收获不少粉丝，但一举一动相对受到检视。近来贾静雯在网上 PO 出布布和 BOU 打闹的画面，只见 BOU 原本正淡定的煲水煮蛋，一旁的布布却连推他4下，使得 BOU 忍不住爆气，还手打了姐姐，反把姐姐弄哭。对此，贾静雯写下：“你们这样打架对吗？”并表示姐妹俩应该要相亲相爱，得到不少妈妈们共鸣。有网友认为布布一开始推 BOU 就是不对的，就是因为布布先动手，妹妹才会反击。但也有人佩服贾静雯拿出勇气 PO 出这段影片，她知道一定会有人借此批评小孩，但相信爸妈一定会教导布布的行为。对布布的教育，贾静雯可说是恩威并施。她之前分享布布是个睡前很依赖喝奶的孩子，为了改掉女儿习惯，刚好那时候正逢布布生日，贾静雯就与布布拍下影片，约定一旦过今天生日，布布就得改掉睡前喝奶的习惯。当时布布答应，还在影片里头说自己会说话算话，孰料生日当晚，布布就忘个精光，大哭着向贾静雯讨奶喝。当时贾静雯分享自己的处理方式：我抱她在怀里，让她尽情的哭，然后不停的跟她说，妈妈懂她的伤心及想念吸奶瓶的感觉，但是我们要当个说话算话的孩子，不是吗？贾静雯喜欢透过说理的方式教导小孩，把孩子当成大人看待，时常会透过反问将难题丢给孩子，教他们何谓同理心。像在某次节目 ，BOU 想要找姐姐布布玩耍，开心的爬过来抱布布，却被布布用力推倒在的。当下贾静雯立刻板着脸，抓着布布，并将布布轻轻推开，并反问他：假设妈妈推倒你，你会开心吗？那时布布才发现自己做错了，于是跟妹妹道歉。某次录制《妈妈是超人》节目，布布和方志友的女儿 Mia 一起参加便利商店小店长的活动，结果在结账时吵架。那时方志友连忙上前劝导爱女 Mia， 但贾静雯则先在一旁默默观察，直到情况失去控制时，她才出面调解。事后贾静雯受访时表示，很多时候必须让小朋友自己去学习解决，父母只能在最后关头拉他一把，提醒他这是他们的世界，在不到无法控制的情况下，都是要让他们自己解决。有些时候你让他去面对一些不同的状况，其实对他也是一种成长。不少网友看完纷纷大赞贾静雯的教育之道。姐妹淘原文请点。